为什么不能喂我米饭和面条？因为我吃了米饭和面条会健康的长大。包粮卖给谁去？为什么不能喂我喝酸奶？因为我喝了酸奶胃口变好，便秘的问题也不复存在。宠物专用益生菌卖给谁？为什么不能喂我喝小米粥？因为小米粥里富含维生素和氨基酸，能让我的毛发变得像丝绸般顺滑。为什么不能喂我吃豆腐？因为豆腐会让我的骨骼长得更结实，牙齿也会更洁白。那些补钙产品还怎么卖得出去？另外，猫咪不会说话，只会用行为来表达身体上的痛苦。如果它出现以下行为，咱们养猫人一定要看得懂，及时给猫咪救治。首先，第一个，如果发现猫咪下巴发黑，你可别以为是脏或者天生的，这就是黑下巴，其实就是咱们说的毛囊炎。放任不管会形成脓疱、溃疡等情况。解决方法很简单，买上1瓶生理盐水，每天给猫咪擦拭下巴，擦完后再擦点红霉素，很快就能好。第二个，要是猫咪皮肤出现这种状况，就是猫癣，它是由真菌引起的皮肤病，不仅能在猫咪之间传播，还会传染给人。尤其这免疫力低下的老人和小孩，一定要多留意。你也不用去宠物医院花钱，在家用复颜洁按1:30的比例兑水给猫咪泡澡，泡完后再涂抹些复方酮康唑软膏就能缓解。这样下来，不仅能让猫咪毛发顺滑，还能去除它身上的异味。第三个，现在天气转凉，要是猫咪出现流鼻涕、打喷嚏、感冒发烧的症状，别再去宠物医院乱花钱啊，在家给它喂阿莫西林和双黄连，1天2次，2、3天就能痊愈。第四个，猫咪若出现髌骨脱位、走路跛脚不便，不用急着奔赴宠物医院，先做一堆检查，没大几千根本出不来。咱们可以给猫咪喂豆腐，豆腐中含有钙、铁、磷等微量元素，能稳固骨骼状态，降低骨质疏松的概率。最后一个也是全年都要注意的问题，如果你发现你家猫突然无故抓耳挠腮，用头蹭墙、蹭沙发，还在地上打滚蹭痒，有的还会啃咬自己的身体，甚至拖着屁股在地上蹭。不管猫咪出现以上哪一种情况，你都得注意了，这是毛孩子身上长寄生虫的信号。比如体内寄生虫会让毛孩子呕吐、拉稀、软便、便血，甚至危及到生命安全。体外寄生虫会让毛孩子出现上述的瘙痒、蹭痒情况，挠痒难受是小事儿，把皮肤挠破感染皮肤病，可就得去医院花大钱了。并且很多寄生虫都是人畜共患的，家里有老人孩子的更要注意，好定期驱虫。你不需要去宠物医院做哪些几十上百的驱虫套餐，效果不错，就是太贵。你试试我店里一直在用的这款北农百虫净，它是内外双驱虫的，能解决猫狗体内外20多种常见寄生虫，纯植物萃取的成分，健康安全，1瓶100片的量够用2年。最主要添加了优质鸡肉粉，猫咪还特别爱吃，像我这样放手里或者丢粮里，猫咪自己就吃了。关键这个价格合着你驱一次虫甚至不到1块钱，如果你当地买不到或者买的超过40，你千万别买。我把正品百虫净放在主页橱窗和评论区了，点击头像就能找到，快点拿回去给毛孩子试试吧。